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说一下，就是咱们怎么使用小红书上面的模板进行一个笔记发布咱们先打开咱们的小红书打开小红书之后，小红书中间有一个加号点击这个加号，点击之后它会出来很多，这是咱们自己商店里面的商品咱们可以直接点击它旁边有一个模板，点击这个模板就随便这里面有很多的，就是它站内的模板都可以进行一个套用你就随便选一个吧。随便选一个，就选第一个吧。就这种模板，你直接点击，这里有一个立即使用，点击立即使用，然后把咱们想要使用的图片直接给选择上，然后再点击下一步，它就会做成一个就是类似于一个视频形式的一个笔记这个模板其实跟剪映上的模板其实都是一样的，然后再点击这个下一步，这就相当于一个笔记完成了。然后你再进行一个标题的一个填写了，还有文案的一个填写，你在自己的商店里面选到这个商品直接选到这一个商品，把它给带上，然后标题进行一个填写嘛，就直接用1代替了。直接进行一个发布，它正在上传中。它上传完成之后，就相当于这个笔记，就相当于已经发布完成了这是咱们的草稿箱。刷新一下，看这个就是咱们刚才发的笔记。这就相当于在站内使用站内的模板进行一个笔记的发布然后在剪映上也可以使用剪映的模板，先把视频做好，然后再传到小红书上，再进行一个视频的发布。它两个地方的模板种类比较多，看大家就是比较习惯使用哪一种。其实它对流量上面没有什么特别的差别。